记者邱浩堂台南报道，日本有一项特殊的饮食文化炉端烧，源自于海边小渔村，厨师借由木桨送料理与高声喊出菜名成为特色，不仅品尝食材也感受背后的活力，而这股风潮近来跟着吹进台南。炉端烧这种烧菜方式，相传源自于日本东北的宫城县仙台市，厨师会蹲在一个方形炉前，并且周围摆上各种新鲜鱼货与食材。当完成顾客的料理时，会大喊菜名，并且以木桨递送到顾客面前。此举不仅能让顾客看见料理过程安静，又引发食欲。更重要的是，这种趣味送餐方式有趣、快速，又产生互动的机会，让人有吃美味也吃人情活力的感觉。这种乡村风貌的烧菜方式一开始仅限渔村等地，但随着名声传开，立刻风靡日本各地，成为日式饮食特色之一。如今这股风潮也吹进台南，在第一间酒店引进这日本特有的炉端烧，誓言要征服美食之都台南人的味蕾。